朋友们起床了，现在是上午的9点钟啊。你看我昨天给这个车加装了一个遮阳帘，还行。这个操作也比较简单啊，把这可以直接放下去啊，它是搁这个上面，你看就是这样，前挡就放下来了。在成都这边签证也办好了，今天我就要出发了。等会给东哥打声招呼，好像他不在家，然后跟他老婆打声招呼吧。成都这里的天气也是非常热的，开的空调呢，把它关掉。来，起来，起床了哦，大太阳哦，大太阳。大太阳，座椅给它调回去。我买了一个护腰的，这腰上面绑一个护腰的，开车应该会好一点，应该有。嫂子还给我准备了早餐，鸡蛋、馒头。这个馒头怎么是绿的？这个是那个青稞吗？青菜馒头，就是青菜。哦，用青菜和起来的。哎，对。嗯，这几天吃的太好了，吃的嘴巴上，你看。这个是肚子肠胃有点啊。不是，嘴巴上。上火了。对，上火了，这太好了。东哥又去上学了。对，他要19号。嗯。上好学还要考试。东哥打电话过来了，他以为我要走了。哎，东哥。喂，兄弟。我你起床没有啊？我起床了，我准备打电话给你的。干嘛？我准备走了。你吃完饭再走呗。怎么走？我先往前走。吃完饭再走。没事，也这几天你也破费了，说实话。说那个话见外了，我操！真破费啊，哥也。哎呀，说那个话就见外了嘛，是不是啊？你吃完饭再走。没有，不用，感谢了，感谢。我起床了，我也吃了早饭，刚吃了早饭，嫂子刚给我弄了早饭吃，我已经吃得饱了，饱得不行。那个，你，因为我中午也回来不成，因为我要去看看工地。哦，那你去。今天出来我是开车出来的，中午要去看看工地，说中午我又回不来。哦。那我的意思说。不用，客气，我不跟你。那这样。那这样就是说，你下次来到这边的话，必须过来玩啊。行，我刚准备打电话给你，你就打过来了。大家之间也是兄弟嘛，也是有缘嘛，是不是？行。你就说下次来到成都还是要过来玩，知道没有？好，下次到成都第一个记得就你。兄弟这点条件不怎么好嘛，没有。怎么说呢？可以。没有，挺好。那你自己路上注意安全。好，感谢。路上注意安全，就是说反正安全第一嘛啊。好，谢谢，好，感谢啊。没事啊。好，拜拜。准备出发了，下一站我们就川西的贡嘎雪山，来跟嫂子打声招呼，我们准备出发了，往前走了。这几天也套到了。没有。对，你看，把我吃的嘴巴上面都上火了，吃的太好了。其实东哥那边刚刚打电话，他也打电话过来，说他中午他不回来，他去工地上面去。那我也出发了。好，路上慢点。行，一路顺风。行，一路长虹。好，感谢。下次再走到
成都来，再过来。行，到成都第一个就记得你们，就第一个就到你们这里，反正这位置就在那里。对。行，哎，那我走了，真走了。哎，慢点，路上慢点。好，感谢你们，出发了。走到这边都过来嘛啊。行。你要走这边吗？你快递到时候几天？行，到时候我就寄园东装饰了，寄快递就寄你们这边了。对，那我去寄的那边太麻烦了。行，那我先走啊，真走了啊。真走了。车又进修理厂了。至于什么原因呢？就是车在行驶的时候，后面2个轮子稍微有点颠簸，它就咯噔。现在大致判断的是，这个我后面改装的这个减震啊，可能是这个里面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吧，感觉就是这个里面减震和这个顶上这个一个胶套里面发出的声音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看看，到底是能不能修复。后面减震已经拆下来了，它这个已经咬死了。你看，按道理是这个是鱼眼是动的，你看敲都敲不动，怪不得应该我怀疑就是这个问题，咬死了它不动了嘛，不活动了。对，不活动了嘛。把旧的鱼眼给它拆下来了，旧鱼眼已经锈得不行了，换了一个新鱼眼上去。好了，弄了2个小时啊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啊。等会开出去试一下车啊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。咯噔响，贼心烦。开出去试车啊，希望好了。哎呀，终于解决了，没有这个声音了。过井盖的时候就也没有那种嘎吱的声音了。好了，车子终于弄好了，这下可以安安心心的就可以去西藏了。感谢。好，谢谢，麻烦你。好，一路平安，慢走。对，谢谢，感谢。然后维修也没花钱啊，然后沙溪那边给我安排售后的，还可以吧？走了，哥。好的，慢走。拜拜。再见。今天这个露营地绝了啊！旁边还有充电桩，我们先把电给它插上，怼上，充上。然后这边就是停车场啊，充完电我们把车开到那边停车。现在的位置是在四川的雅安。充电枪。好了，喜欢阿峰的给阿峰点个关注啊！我们把今天的视频给它做到上传了，明天应该就能到贡嘎雪山了，到时候给你们拍一拍，有机会的话能拍一下贡嘎雪山的日照金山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